接下来我们要上的东西叫做流动与更新，就是告诉你地下水会动，可是动得非常缓慢，每年只流了几公尺而已，所以你现在会有地下水的东西，事实上是很久很久以前别的地方慢慢的流过来。啊，同时呢，也因此这样造成一个叫做更新周期很长。虽然老天爷下雨下好多，可是慢慢的渗，慢慢的流。你这里有一堆地下水，要等这些地下水全部都流走，新的地下水流进来，这样非常非常久的时间。这种事情造成一个结果，就是你如果把地下水弄脏了，或者是抽干了，基本上就是没救。你现在把这个地下水抽干了，井水抽到干，啊，老天爷还是会下雨啊，还是会补充啊，很好，你等个一千年吧。啊，对你而言，等一千年吗？没办法，所以对你而言叫做用完就没有了。再来，弄脏了就毁了。它不是底下一个大洞装满了水，然后呢丢点压下去拉拉，就把它弄，它是石头啊，你没有办法去拉拉，干嘛都没办法做。而且然后说那我弄脏就弄脏嘛，等它自然更新嘛，慢慢的流掉，新水掉就干净了，很好，再等一千年。所以弄脏了就没救了。以我们现在的技术而言，你把它弄脏了，就等于是没救了。所以那个桃园的葛米啊，就地下水受污染，种出的稻子都含镉量过高，重金属过高，我们只有一招可以用，休耕，不种，因为种上都是含镉量过高，没救，没有别的办法，就是不种，所以叫做更新周期很长，流动十分缓慢，造成一些结果，所以用完就没了，受污染了就毁了。所以要小心哦，小心啊，不要用心敲鬼啊，不要把它污染掉啊，那你的麻烦就大啦。那用太多会这样啊，过度超地下水会有这个坏处啊，一会造成地层下陷啊，二会造成淡水咸化啊，就两个坏处啦，地层下陷啦，淡水咸化。但是因为考试要有四个选项，所以它会写上什么海水倒灌啊什么之类，那都是因为地层下陷来的。好，第一个叫做地层会下陷嘛，就是本来这里面有水帮忙撑着，你把水抽走了，支撑力就消失掉，它就会往下面压缩嘛，然后往上重力往下压缩，上面有重重力就往下压，有些压了就没有救，就再也回不来了，所以就会造成下陷的问题。好，所以这些都是一些有下陷的状况。有个图表，台北市以前也有下陷问题，现在基本上没有了。因为以前台北市缺水，所以大家就开深水井超抽地下水，台北就下陷。然后后来政府禁止再抽地下水，而且我们盖了一个翡翠水库之后，基本上台北市就不缺水了，所以就没有什么问题。可是我们的云嘉一带还是很严重的地层下陷问题。你们听过报上写过吗？那高铁快要完蛋了，因为地层下陷的关系，那高铁快要完蛋了啊。然后呢，就是地层下陷的关系，那是因为养殖渔业，因为养殖渔业的关系，因为要挖很大的水池，装满都是水要养鱼啊，然后呢，所以他们不可能用自来水，就抽地下水，所以超抽地下水的关系，造成一个地层下陷的状况，啊，下陷以后就会这些现象，会有房屋倒下去，下陷会损毁。因为堤防要高才能够挡水往下降，就会防洪功能减弱，然后排水要高，水往低速流往下降，它有功能会降低，沿海地区会海水会倒灌。刚刚讲过，为了要凑四个选项，会这边挑几个来写，这些其实都是因为地层下陷的关系造成的。 OK， 好，看一看这个房子，欣赏一下下陷房子下陷。来，这个左边的图的左边就是已经下陷的房子，你们可能看不清楚，这中间的这个洞里面有个脚踏车，所以它的高度只像脚踏车的高度了。那右边呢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右边的图的右边房子下去了，这个洞看起来不知道是窗户还是门，反正是现在进不去了。同学有个神奇的说法，说老师我们从屋顶开个洞下进去了，当穴居人进去了。然后呢，
旁边就是新盖的房子，旁边就是新盖的房子。左边这个图啊，下面一个白白的，就是个楼梯，右边可以明显就多一块水泥，还有钱可以坐在上面。那干嘛用？因为它解决不了下陷问题，所以垫高预备下陷用。垫高2公尺，每年下陷10公分，可以撑20年，它还是在上面，没有到地底下，这样。所以垫高，因为它无法解决下陷问题，所以就先垫高，让它慢慢的下陷，等待它下陷啊，让它可以继续住人。OK。啊，淡水闲化就是在靠海边的地方，海边的海水也会渗进去，所以海边的地下水有2层，咸水层跟淡水层。咸水密度大会放在下面，淡水密度小会在上面。那你超抽地下水呢，就会造成淡水闲化。一种是挖太凶，你往下挖，挖到了咸水层，那你就喝到就咸水嘛。另外一种是用太凶。你再挖在上面，可是你把上面的淡水抽掉之后，下面咸水会往上，那你上面用太凶，它就咸水就往上，就进到你的井里面，你井就变成咸的，就变成咸掉之后，淡水会有咸化的问题。一些地方有淡水咸化的问题，我比较明显的是，我年轻的时候去，你们现在去澎湖应该不会了，我年轻的时候去澎湖，我们的水龙头打开的水是咸的，煮菜不用加盐巴，就是咸的，它就是咸的。因为澎湖没有什么山，也没有什么河，然后呢也不太会什么下雨干嘛，所以就只好一直抽地下水，最后就抽到变成水就变成咸的。现在有海水淡化厂，有地下水库，所以你现在至少去马公应该不会再喝到那个煮汤不用加盐巴的水，但是如果到比较偏远的离岛，我就不敢保证，我就不知道。但是啊，马公应该不会，但是我年轻的时候是会这样，我年轻的时候会这样。OK， 淡水咸化两个坏处。好，再来是污染，刚跟你讲过了，地下水如果受污染，麻烦就大。这些几个污染源看一下就好了。家庭污染，你家里做那个洗澡啦、洗米啦、洗菜啦这些东西。事业废水，工厂排放出来的叫事业废水。公司行号，养猪的、养鸡的、养鸭的，猪屎、猪尿、鸡屎、鸡尿那种，农畜业的废水，其他巴拉巴拉巴拉，这些都可能会造成我们的地下水受到污染，要也受到污染。所以呢，刚刚跟你讲过了，一旦污染，麻烦就大，所以要保护好，减少污染。什么核废料储存要注意，然后垃圾掩埋场要注意。像垃圾掩埋场，如果你有看新闻，都知道我们的掩埋场都会铺一层防水布在上面，再把垃圾放上去。为什么要铺一层防水布？因为垃圾会有很多的渗流水，脏脏的水要挡住它，不要它直接渗到地下去，挡住它，另外弄起来再处理掉。这样子就告诉你说，这些都是。国民生活须知等级的事情，如果有考试，看就知道写的对不对。对，就是说我们要好好保护地下水。对，我们可以乱丢垃圾。不对，看就知道对还是不对的，所以也不用特别弄什么，就是所谓的重要课题。但是当然，教是这样告诉你，重点是要去做了，重点是要做，因为讲过了，你一旦把地下水弄脏了，那就叫做没救了。就是没救了，你要小心注意 ，OK 吗 ？OK， 请写课堂练习。